讲师介绍：马赛老师来自于东京大学工学系研究科，他是高考化学满分、省级奥林匹克竞赛1等奖获得者。马赛老师曾在中国国内从事中高考化学教学工作6年，同时编写过高中化学参考教材。现已在日本从事留考化学教学工作2年。接下来就由马赛老师为大家介绍日本留学试验中的化学科目。大家好，我叫马赛，我来自东京大学，现在在行知担任理综部化学老师。我在国内有6年的高考教学经验，在日本有2年的留考教学经验。在这里向大家简单介绍一下高中化学和日本留考的区别。首先，我们的化学考试仍然是以理综形式为例，那么同时考察，也就是说在80分钟之内需要完成物理、化学、生物当中任选2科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同学会选择物理和化学，或者是化学和生物。这样的话，化学几乎成为了一个必考科目。80分钟当中，我们的化学部分一共有20道选择题，选择题的形式大约是4选1或者是6选1，分数不等，每道题的得分在考试的时候根本不知道。最后我们将进行得点同化计算，满分最高分接近于100分，有时在94分到97分之间不等。前16道题主要考察的内容是无机化学和元素部分，那么后4道题主要考察的是有机部分。那么在整个考试时间，我们建议大家在15分钟到20分钟时间之内完成化学全部考试，把剩下的时间留给物理或者生物的作答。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对于我们现在正在读高中的同学，我们的能力水平有一些优势。首先，第一个优势，留考的考试题目非常简单，并且考点固定。这里我举一个例子，请大家简单看一下上面2个答案。我们不说题，只看答案，可以看到左边这个氨水的浓度，它就是我们国内高考的浓度，国内高考答案的表现。它并不是一个，而且这个考试这个答案并不是我们考试每次都可能考到，而可以看到他们都是用符号来进行表示，对同学的计算是很困难的事情。但是在日本留考这块，我们直接用数字进行计算，并且计算起来非常简便，很容易可以看到这是一个44.8升的气体，在一个标框情况下让求一下有多少质量。那么这种题对于国内学生来说几乎就是一个输后题，所以说在题目难度方面大家有很大的优势，并且考点固定。我们都知道高考是一个历年考点不固定的考察，它取决于出题人对整个学年整个区域学生的水平的一个统计，然后基于这样的点，尽量保证和去年的点完全不一样。但是我们留考的化学部分，可以经常看到历年甚至同一年内考过相同相似的题型，甚至题的位置都没有进行变化，所以复习起来非常简便。第二点可以看到，我们的考试均都为选择题，没有大题。根据我的国内高中的经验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同学对于选择题的处理几乎问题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对于大题的时候会经常出现难以理解大题的出题者的意图，造成整道大题15分甚至20分丢失的现象。这15分、20分对我们同学来说，应该知道相当于1/5的分数，完全不会做，整道大题全部空在这里，会影响考试的士气和信心。另外，在我们的这个日本留考当中，没有实验题、推断题和信息题。对于这3种题型，对大家来说可以说是出文涕泪满衣裳。实验题很多瓶瓶罐罐放在一起，然后希望大家从出题者的角度思考整个实验的目的，然后呢得到一个实验的结论。我们经常和出题者的目的违背。推断题可以说是一种灭九族的题，只要一个空推不出来，那么我们整个的题几乎都是白费的状态。无论是无机推断还是有机推断，对于同学来说都是难点。信息题重点考察的是一个同学的学习能力，往往在有机化学部分出现了一个大学方面的信息，然后希望大家通过信息
然后去推断一个新的结论。对于我们这些同学，本来基础并不是很扎实，又要学习在考场仅10分钟到15分钟之内学习新知识来说，根本没有任何的优势。但是这三点国内高考的难点来说，我们的留考完全可以避免。可以看到留考的考试规律性强，难点低，所以很适合各类层次的学生的学习。但是留考学习这样简单，并不意味着可以在家自己独立完成。我们建议我们在这里有一些自己方面的劣势。首先，第一个劣势就是，首先它是用另外一种语言进行考察，在日语当中。一部分汉字和国内完全一样，但是另一部分汉字，也就是片假名部分，尤其在有机化学部分，考察非常明显，整篇的片假名根本猜不透，想不出来是什么样的东西。所以这一部分是自己在家无法完成的事情。如果仅靠自己在家背单词，根本无法达到把片假名融入到题干中，对考点进行一个考察。第二个别的结论不同，我们同学如果自己在家复习，会很难发现国内教材和日本教材的不同点。例如，我们在国内对于乙烯这个物质，我们认为碳键以 sp2 杂化，碳氢碳键角均为120度，但是在我们日本的教材当中，对度数进行了更细致的规划，其中一个键角规定为116度，我认为116度更接近于实质。另外一点，我们的日本留考知识点范围也比较广，难点降低的同时，一定对应着知识点的范围增多。例如，我们需要考察元素镍、锰、铬这些我们曾经不太熟悉的元素单质及其化合物的性质。另外，我们还要考察锶离子、铅离子等等的检验。这些离子在我们以前学习的基础上，往往经常被淡忘。在有机化学方面，除了要掌握日语片假名和曾经学习的汉语之间的转化之外，还需要对含氮有机物进行一个深刻了解。而这一部分含氮有机物就属于大学化学部分。同时，在日本的这个留考化学范围也加入了一些物理和物理相关的内容，比如说烯溶液的性质。那么这部分溶液，例如蒸发、沸腾这样的现象，这样的原因会以物理化学的方式在我们留考中有所体现。这些部分如果大家自己在家独立完成，会发现所覆盖的量特别大，又很难把握住重点。所以在这里，我们希望带着大家把重点知识快速突破，达到一个举一反三的一个目的。可以说，大家的复习时间非常有限，往往只有1年左右的时间。语言转换期间又需要一定的空间，那么对知识点需要一个同时的把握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希望帮助大家举一反三，达到更有效果的完成一个最终的目标。在这里，我们制定了一个很严谨的教学计划，通过我们自己的教科书，达到一个首先在基础方面进行零突破，也就是说，帮助大家完成一个高考的软着陆，将高考中的考点，我们留考中仍然考的这样的点，完成一个在日本方面的转化，然后将知识点进行全部覆盖。在中级班里，我们将留考所涉及到的所有考点全部讲解到位，达到一个留考化学满分100分为例，基本上达到70分到80分的程度。最后我们来一个锦上添花，在一些可能考察又不可能考察比较模糊的点上，我们再次进行夯实，达到一个从80分到90分上的一个飞跃。在这里，我简单以气体的状态方程为例，讲解一下留考和高考的不同。我们都知道 PV 等于 RT， 这是一个克拉百容方程。那么这个方程当中，如果在国内我们
仅仅用它来推算阿伏加德罗定律，也就是证明22.4升每摩尔是一个阿伏加德罗定律中的一个特殊状态。但是在日本流考中，我们需要代入数据进行计算，这就是两者的不同。例如，我们曾经只对其中的压强、这个体积、物质的量以及这个温度进行一个约分，得到一个比例关系。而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把数据直接带进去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记这个公式和曾经的记法就不一样了。我们曾经可以只记 PV 等于 2RT， 那么只知道 PV_NRT 是什么意思就可以了。但是在我们这里必须要掌握每一个符号的意义，以及每一个符号背后的单位。例如，这里的 P 是一个压强单位，我们压强单位是帕斯卡。这里的 V 是一个体积单位，体积单位指的是我们这里用的是立方米。N 是物质的量 ，N 的物质量单位是摩尔。这里 T 的单位 T 是一个时间，一个温度，温度单位是开尔文。在这样的单位下，我们得到了 R 等于8.314次。是在这样的单位下得到了R 等于8.314，那么它的单位是一个计算单位，也就是帕斯卡乘以立方米除以摩尔和开尔文。可以看到，这样的要求比我们国内高很多，需要大家把 R 本身的意义和单位带入到这个公式当中进行计算。例如，我们已知 P_NRT， 让大家来求 V。这就是跟国内最大的不同。同时，在学习方法上和国内也不同。我们国内只记住公式本身，但是在日本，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掌握公式本身之余，要知道每一个符号背后的意义。掌握意义的同时，要知道其对应的单位。如果单位不一样，例如这里的 V 对应的单位是升，那么其所对应的 R 也会有相应的变化。所以可见，如果我们自己在家复习，那么只把公式记起来是远远达不到目的的。另外一点，这个公式还会怎么考呢？我们需要进入另一个公式，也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公式，ρ等于 m 除以 v。在考点上，我们会把不变的质量和其属性的密度带入到整个大公式中，进行一下变化。例如，这里的 v 等于 m 除以 ρ。这样代入公式之后 ，P 乘以 m 除以 ρ 等于 NRT。这里边就可以看到气体的压强、质量、密度、物质的量以及所对应的温度之间的关系。那么通过这样的关系，我们可以直接进行比例方面的计算，也可以直接带入数据计算。这样来说，对大家来说，一个本来需要很复杂记忆的公式，在考场上我们可以直接得到结论。也就是说，在这里我们教大家一些方法，可以把公式进行处理，在考场上可以不用带着那么大的信息量，对任何题型的变换进行当场处理。例如，我们这里可以看，将 ρ 乘到右边，得到一个 P_m 等于 ρ_NRT 这样的公式。那么这样的公式，压强、质量、密度、物质的量、常数、温度之间的关系就一目了然。当然，我们在记忆的时候也要考虑这里的单位。所以，这就是我们以一个公式为例，可以看到，在日本考试和国内考试有它的不同之处。希望大家能够把以前国内的知识扎实掌握，并且能够迅速的适应日本的考试。在这里，我只做这里简单的介绍，希望有机会和大家见面。那么我会把更多丰富多彩的知识介绍给你，谢谢。听完老师们的精彩讲解，同学们感觉怎么样呢？行知学园是目前日本规模最大的留学升学辅导机构，我们致力于让更多的中国留学生考上日本名牌大学。任何有关于在日本的升学问题，都可以联系画面上行知学院的联系方式。我们会为每一位学生提供最合理的升学备考方案。最后，祝大家都能考上自己理想的大学。